Hello，朋友们，大家好。在给大家演示完这个 TORNode 之后啊，接下来呢，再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一些进阶的用法。那为什么要有进阶用法呢？其实也很好理解啊，因为你手动处理工具调用的时候，它这个代码呢就在你的文件里面，你想要在里面加什么功能，那么直接加不就行了吗？对吧？它就以一个节点的方式存在，那节点里面能够使用的功能，它都能使用。但是当你使用了 TORNode 的处理之后，你这个节点代码就没有了啊，是使用系统自带的这个 TORNode 的一个功能，对吧？那我要想往里面添加什么东西，你怎么添加呢？是不是就变得没办法添加了呀？对吧？而这个高节的扩展的功能呢，就是怎么样教你在使用 TORNode 之后还能往里面去添加一些功能，它就是干这个的啊。首先呢，我们要给大家介绍一个东西，叫做 TOR Runtime 啊 ，Runtime 就是运行的意思，对吧？这个呢是专门面向工具调用的时候啊，它这个运行时的一个对象啊。然后要求这个官方的规范呢是这样的，就是你的工具函数里面，你这个调用的参数名呢叫 runtime， 它的类型名呢叫 TOR runtime， 那这样就可以了啊。你按照这个规范来去进行调用，然后呢，你就能够在这个 TOR 里面，就你的工具函数里面调到这样一个 TOR runtime， 它里面呢就会有这些内容，可以看到当前的状态、当前的环境上下文、当前的配置，这个是流式写入啊，咱们暂时的用不到，对吧？还可以看到是不是 TOR ID 啊，对吧？工具调用的一个 ID， 还有这个 store 啊，永久记忆都是可以查得到的。那这样的话呢，我们是不是就可以把原本放在 TORNode 里面扩展的内容，现在呢可以放在工具函数里面来进行扩展了呀？就是这样一回事啊，也是非常的方便啊，非常的方便，对吧？好的，接下来呢，咱们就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呢，它是如何去正常使用的啊。好，直接呢来到我们的这个代码案例这边啊。代码案例呢，就是在工具当中更新状态啊。就假设呢，如果我们想要因为你没有 TORNode 对吧？我们想要呢，在工具调用的时候，对这个状态可以进行一定的一个修改，那你呢就需要用到 command 这样的一个函数命令，对吧？同时呢，你需要调到当前的状态是什么？调到当前的环境是什么？这些呢都是可以正常使用的。好，来给大家呢去演示一下啊。好，来到代码这边啊，咱们首先呢把这个手动调用的这个代码给它复制一下。手动调用 TORNode 的代码给它复制一下，然后在这里呢，我们新建一个叫15，叫 TOR node， 然后它里面有一个上下文调用，对吧？叫 runtime 啊，对吧？Ctrl+V 粘过来啊，粘过来之后，大家注意，下面的内容都可以不用动，下面内容都可以不用动啊，还是这样的 TORNode， 还是这样的一个结构，还是这样的一个调用。那么我们可以动哪个地方的内容呢？动工具函数，修改这个工具函数。同时呢，我们为了让这个工具函数修改的内容有具体的含义，能够匹配上，对吧？我们还怎么操作呢？我们在状态里面来给它加两个值呗，对吧？在状态里面给它加两个值比方说我加一个weather result weather response 就是天气工具调用的一个结果，在下面呢再加上一个 news response， 对吧？叫做新闻工具调用的一个结果我希望呢在 TOR 工具调用的时候给这两个状态呢进行一个更新。好，那你现在直接使用这个工具函数肯定是不行因为它里面没有状态，对吧？我们就可以在这个里面怎么操作呢？在里面加一个 runtime然后它的类型就叫做 TOR runtime 就叫它 TOR runtime， 不需要写这个里面具体是什么，这样就可以了下面呢也是一样下面也是一样，对吧？好，这个是标准的用法，我们这边也有强调这个是标准的用法，官方规范其实呢，你用一些其他的用法呢，也可以给它写进去，但是呢，不推荐别的用法呢都不是很规范然后我们这里呢，要注意叫 TOR runtime 与节点当中的其他的这个 runtime 并不是同一个类型因为这个 TOR runtime 里面呢还要额外提供是不是状态相关的一个内容所以呢不能混用不能混用，就在工具函数里面它就叫 TOR runtime在节点里面
啊，像这种普通的节点里面，如果你想要加的话，它就叫 runtime 啊，它不是一个，不能混用啊。好，我们就加这个 tor runtime 啊，然后在 tor runtime 里面，我们就可以呢写具体的一个内容了，对吧？比方说，你看这是我们的结果，我就给它 res 等于它，对吧？返回的时候呢，我再去添加其他的一个这个具体的一个内容啊，我们能够获取到什么呢？是不是 tor 叫 core id， 对吧？我们能够获取到它的这个 core id 啊 runtime 点 tor core id， 对吧？我们有了这个 tor core id 之后，有了 res 之后，我们可以呢自己去构建 tor message， 对吧？相当于我们手动来去更新啊，叫做 tor message。好，在 tor message 里面，你就可以写上 tor core id 等于 tor core id， 对吧？然后它里面的 content 信息就等于你的 response， 是这样吧？然后在返回的时候，哎，我们呢就可以去调用这个 command 了，对吧？那需要把这个类型啊也给它改成 command。command long graph types 啊，看一下啊 long graph， 哎，对的啊。好，然后在 return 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呢加这个 command， 对吧？好，加这个 command 里面呢，哎，我们就可以呢给它加上括号，是吧？然后用 update 的方式，是不是改里面的内容啊？对吧？好，需要填的内容呢是一个大括号啊，大括号里面有两个参数啊，一个是双引号啊，叫 whether， 我把这个状态啊给它写到前面去，不然它调不到啊。把这个状态不是写到最上面啊，对吧？有一个是 whether res 啊，对吧？啊 whether response 那就是 response， 还有一个呢是 messages， 哎，不提示吗？自己写吧。对吧 ？messages 里面我们把这个 tor message 给它加进去。好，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实现啊，在节点里面调到当前的一个环境啊。除此之外呢，还可以去更新对应的一个状态，你也可以去调这个状态里面其他的一些内容啊，这都是可以的，对吧？好，同理，咱们把下面这个也给它改一下，这个呢叫 get news， 对吧？用相同的代码的一个方式啊。我们这 return 呢都给它改一下啊，叫 res response 等于它啊，然后 else res 等于它，是这样吧？好，然后接下来呢是一样的啊 tor core id tor message 啊，好，对吧 tor core id tor message， 然后给它的 return 啊 return command。好 ，return command 的话呢，你需要把返回啊工具返回值的类型改成 command， 对吧？好，然后过来啊，去修改 update， 对吧？在 update 里面呢写上啊，一个呢叫做应该是叫 new res 啊 new response， 那就是等于res， 对吧？还有一个呢是 messages 啊，好等于 tor message， 好，这样也是可以的啊，也是可以的，相当于是不是我们的工具调用里面就可以实现原本你在 TONode 里面相关的一个功能啊，通过 runtime 啊就可以获取到。那这样的话呢，你就可以补齐了。你想写什么代码呢，就可以写到这个对应的一个位置了啊。改完之后，咱们来运行试一下啊。好，可以看到图的整体结构呢没有发生变化，底下呢是最终的一个结果，看到了吧？这个结果里面你往下翻啊，往下翻来看一下，上面的是 human message， 是不是问的内容啊？今天天气怎么样啊？国内有什么新闻 ？AI message 啊，走了两个 talk call， 对吧？然后 talk call 开始调用 get weather、get news， 天气晴朗微风，新模型发布，这是最终的一个查询结果。除此之外呢，咱们还有一个 output， 是不是有个状态呀？在状态里面可以看到 weather result 啊 ，weather response 叫北京天气晴朗微风，跟 news response 啊 ，Kimi 新模型发布，看到没有？说明什么呢？说明是不是
咱们在工具当中啊，也可以实现状态的一个修改，对吧？也可以调到这样一个 command， 是吧？那你这个之前的使用 TowerNode， 你想要实现的一些功能，如果呢你想要额外的去调用的话，那在这个地方就可以去调用到了。好，其实除此之外呢，除了这个 update 之外，它还有一个功能叫 goto。如果呢你想在节点工具里面额外呢去让它 goto 就跳转到哪一个节点也是可以的也是可以的。但是我个人其实不是很推荐不是很推荐，对吧？你这样就混乱了在某一个工具调用里面突然跳转到另外一个节点，那这个就相当于是飞线会把它搞得很混乱，是可以的，但是呢不建议使用我们正常的话呢，还是工具调用完之后，是不是先返回给大语言模型对吧？你工具调用完了嘛，先把结果返回给大语言模型，由大语言模型进行一个汇总语义处理，然后再往下进行，这个是比较合理的好，这是我们说的进阶用法里面，如果你使用了 TowerNode， 你可以用工具里面的 TowerRuntime 来获取到当前的一些状态从而呢对它进行一些次定义的相关操作。